美国那个贝因调查公司他做了一个大型的民调，发现七成的跨国企业正在加速撤离，不是走不走的问题，是加速撤离这么一个程度。那另外呢，昨天我们这两天老说嘛，反复的刺激经济，结果你把钱都砸给了地方政府，砸给了房地产，老说刺激消费，你就不给老百姓一点实惠。结果呢，这不是啊，福利主义是陷阱，我们不能学西方的那一套，那艰苦奋斗呢，对不对啊，等等啊，你一旦掉入了那个陷阱，人就懒惰了，而且由俭入奢易，由奢入俭难，那上去就下不来了，这国家就危险了，是吗？那你这上百万的老干部，你们怎么不怕呢？你们不是一直享受着超国民待遇的福利吗？那你们不怕待在陷阱里吗？一会儿跟大家聊聊这段事儿啊。